哎，大哥你好，红娘甜甜。哎，你好。曹忠贵71岁，丧偶，辽宁省营口市造纸厂退休，退休金2000元，有双宝，住房面积80平米。大哥，你吃的这些东西呀？大米。那是豆油。这是过年送的呀，还是咋的呀？我俩闺女一人买了2袋，完了亲戚朋友啊，送点儿。啊，是这么来的。这红娘的脚刚刚迈进大哥家呀，就一个感觉，曹大哥这房子不小，东西呀也是真挺多，这给门口堆的那叫一个满满登登啊。不过这和曹大哥说上话以后啊，红娘注意力很快就被转移了。大哥，你这牙咋整的呀？拔了。当时寻思挺简单哈，到时候拔个箱就完了吧，对不对？不是那么事儿。花好几千块钱，把牙都全拔了。那没香呢？没到时候呢。得啥时候能香啊？得过一年二年的以后养一养。啊，那你这拔多长时间了已经啊？拔了不长时间。不长时间是多长时间呢？2-3个月吧。那你这个吃饭啥的耽误事儿吗？不耽误事儿。那我感觉大哥这个说话口齿不太清晰，是不是因为跟这个拔牙有关系啊？你和那也有关系。也有关系。这没了半口牙之后，总觉得说话不太清晰。但是曹大哥说了，虽然要过很久一段时间自己才能再去镶牙，但是啊，这一点儿也没影响他的生活。大哥，这是我们来现套的衣服啊。大哥耳朵有点背呀？没，不背。不背呀？耳朵不背。我们来现套的衣服呀。不是，我就平常就穿那个。平时穿这个呀？哎，对。衣服好掖一眼，没掖好啊。没事。曹大哥说，本来自己就不是个会打扮的人，穿着也比较随意。在曹大哥的孩子们还没成家，陪在他身边的时候，孩子们还会帮他参谋一下穿搭。现在他一个人生活，就更不在意这些了。几个孩子啊？两个孩子，没儿子，就俩闺女。俩姑娘。老二搁大连，老大搁这。这一提起两个女儿啊，曹大哥那是满满的自豪啊。据大哥介绍，虽然现在两个女儿都成家了，不能在他身边照顾，但是这家里的事儿啊，女儿们可真是没少操心。孝顺，啥都给买，连酱油、咸盐都买，都是孩子买呀，肉啊、鱼啊、蛋呢、这都他们买呀。现在你的日常的开销就是孩子负责。这他们都管。他们除了给你买东西之外，还钱不给我啊。比如说物业费，那个取暖费，煤气费，电费，这些钱他们都交，这不得给我一样吗？这曹大哥的两个女儿真是好样的，虽然没有和父亲在一起生活，但是却贴心的把他生活里的能用到的所有东西都给置办全了。加上曹大哥也没有什么兴趣爱好，也不怎么交朋友，所以呀，还真就没有啥花销。退休金基本上我不一分钱也不花。退休金一分钱都不花？都不花，都他们给我买东西，我呢就是搁那搞着，就是数字就是。这个月开多少钱就攒多少钱。对，都一年花不着，我用不着花钱呢。不花钱。这曹大哥还真是个过日子的人呐，这些年的退休金他基本上全都攒下来了，连孩子们零零散散给他的零花钱他也基本上都没花过，所以积少成多，他还真存了不少钱。曹大哥的老伴儿在2000年因为癫痫意外去世以后，他就一直没有再找，直到几个月前才动了再往前迈一步的心思。现在我一合计，应该找个老伴儿的，倒是互相有个照应啊，是不是？单身了21年的曹大哥终于决定要找个伴儿了。那么他理想的另一半会是啥样的呢？这个身体健康，那个性格比较好一点就行呗。在一起过日子呗。